医生，我看吼，搁较做一个营养针好啦。啊，毋着真搞假，要做营养针是？这营养针吼，我来遐做落去。怎么样？你哪个对一个病人起卡动手啦？哇，唔够假哦，请哦。我阿嬷的营养针哦是大重的，效果真好。我头壳就讲的，我真想要吐的。总然，你看，我的手拢冷叽叽的。你的手哪一直喘啦？因为我会惊，我真正就惊的。哈，你这垃圾仔，你也足后假破病安怎哈？无啦，总裁妈，啊生病哦，原本身体就较虚啦，啊，搁受惊吓，所以才会安尼啦。有啥物代志哦？等生病身体若恢复，再搁讲啦吼。你莫搁假好无？根本就无病，搁伫遐假生假的。我看哦，我即马就甲你诱来，你马上就会走会飞啊啦！哎，你这个你冲什么？哦，白来啊，白来，你先。医生啊，你生命讲伊吼头讲想要吐啊，我看你搁较做一个哦，搁较详细检查。有啦，拄则我甲阮小姐做检查啦，目前哦是无啥问题啦，啊毋过哦伊有妊娠反应咧，恁哦要好啊甲照顾者，甲袂去影响体力啊。医生，你讲妊娠反应，你的意思是，阮是要有心啊？这是哦，阮检验的结果啦。啊，阮详细的情形哦，买去妇产科吼检查吼，才会知影。阮病友会替万小姐吼挂号。有心啊！主任，主任，你有听到吗？我有心啊嘞。是。有死又搁安怎哈？迄囡仔无你是重灵的啦，你的背景遮尔复杂呢，谁毋知影你腹肚内底正是谁的啊？夫人。你哪会讲这款话哈？阮生病，敢若总裁一个男朋友呢？伊腹肚内的囡仔毋是总裁的，无是谁的啊？总裁，恭喜你呢！你真正是大喜临门。重林，我嘛唔知哪安尼。无可能，绝对无可能发生这款代志。赖新敏。你们下就用了垃圾包手大条，阮尴尬。什么？你要创啥啦？你人无爽快，体力啦。不要紧啦，好我落来。总裁妈，我知影我无应该破坏总裁的家庭，啊，不过我已经爱着啊，我嘛无法度啊。本来我伫婚礼的时阵，我阁一直甲我家己讲，爱断这份情，要听就互我听就好啊，莫互总裁为难。啊，毋过，我即摆拢有囡仔，总裁妈，我无想要互我的囡仔无爸爸，为着囡仔，我啥物拢愿意忍耐。你着成全我甲总裁好无？心尾代志哦，我会互恁一个交代。唔免交代，有这查某就无我，你想清楚。对，我嘛是同款，有这个查某就无我，我感觉徛公平的啦。到时阵哦，
我就甲超强带走。看你环宇集团的股价落到什么程度？我送老夫人转去。主任，你是安怎啦？你无欢喜哦？我就是感觉真意外，雄雄唔知要安怎反应啊。总裁，你保养甲遐尔好着，就算你有囡仔，也无啥物好意外啊。啊，不过我是感觉真突然啊。心妹啊，你放心啦，你好好用身体，其他代志我来处理。好啊，一切哦，拢听你的安排。希望我会当替你生一个后生，互你的家庭更较完整。照你讲，专线术日天离行，我的无后事才对，所以因团就死去啊。家老查某孙超越，敢讲什么腹肚内的囡仔是查某的，所以因生，还是后事的血后果，在因团死了后就失效啊。其实我嘛应有后事。转身术无人做过，到底后果安怎嘛无人知。凡事我真正会有家己的囡仔，安尼真正足好诶。总裁嘛，夫人，以后我就搬你拜大，请您多多指教。啥？伊要搬你来大？中林，你真是要互这护理者搬你出来面大？搁看来讲啊，生命腹肚内嘛有我的囡仔，恁就袂当腹肠放较快。我的腹肠哦，唔是用来包养这款笨手的呢。你无看妈已经这么受气啊？你是想要互伊激死啊？总裁嘛，你是一个自卑的时段呢，你一定真疼惜从人，人拢是同款的啊。咱拢是为着从人哦牺牲。我以后一定会对你足尊敬的、足友好的，绝对袂甲捧上人钱。你着试看卖啊，才收我嘛，互这个家会当平静圆满啊，好无？啊，毋过你若想要入门哦，礼数都要甲我做甲到。bon咯，大嫂啊，你真正同意要互入门？啊，敢讲你的阿兄哦，摕聘礼，互这个万新民国八人大轿甲讲你啊？伊细姨呢？伊凭啥物坐八人大轿？做细姨的哦，就是要为后壁门里来，规咧向时代放茶。甲总裁骂皇帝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妈，请啉茶。阿兄，既然是你要查细姨，那你是不是应该陪细姨做伙跪在涂骹，用客户敬茶？对呢，杨林，你还甲护理者做伙跪，安尼较有诚意。我跪就好啊啦，莫为难从人。
真奇怪啊呢！这个外人是啥物人，我也唔捌伊啊。咱来咧甲我跪哦，你为什么意思？阿兄，既然客户都已经让步啊，你说连跪都无愿意跪哦，安尼伤过无成。卖跪上好啊！我你讲，中林哦嘛无要听你呢，你当出去啊！出去！出去！你们是抢鬼哦！好啦，你卖个乱啊啦！哎呦！哦，你看，中林拢已经跪落来呢，你不去踮咧跪？皇帝。妈，这啉茶。我啉袂落啦，是讲哦，不管我要啉唔啉，你都已经欺门踏户啊！我讲啥物敢有路用？阮客户无想要啉啦，无安尼啦，你家己啉。好啊！哎呀，爸！你有看到哦？头一天入门尔呢，摔杯啊！伊讲你起脚动手，足拍得掉的呢。好啦，你莫讲完了啦！王彩霞，你客户就无讲话哦，你上好是点点啦，啊无上心离开这厝哦，还真歹讲的啦。